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呢，一个欠阻尼震荡哈，他的话呢，有一个什么呢？什么叫阻尼震荡呢？就是说哈，现在有一个这个弹簧，弹力常数 K， 啊挂一个呢质量是 m 的那个物体，然后在这里做震荡，然后呢这地面哈，它也有摩擦力。那它的摩擦力哈，这个我们叫做 Fb 哈，它的摩擦力的话跟什么？跟它的速率呢成正比啊。那比例常数我们叫 v， 那也就是说哈，这个 Fb 的话哈是等于那个 vv 啊。那这个弹力的话哈，弹力的话哈，它是跟什么呢？跟这个它的伸长量呢成正比。伸长量我们叫 x， 也就相对于原点的那个位移啊。那么它的这个 fk 哈，弹力呢就是等于呢 kx。好，那么这两个力哈，作用在什么呢？这个物体上面。作用在物体上面的话，那我们根据牛顿第二运动定律嘛，这个 f 哈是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 ma。好啊，这个 F 的话呢，就是包括的呢弹力啊，跟这个跟阻力啊。好，那我们知道呢，这个哈，这个弹力啊哈，它的方向哈跟什么呢？跟那个位移的方向是相反的。也就是说，这假设平衡点嘛，它移到这边来的话，那这个位移叫 X， 那相当于它伸长量，它的那个恢复力的方向哈，跟位移的方向呢？相反，也就是说这个是等于负的 kx， 然后阻力的话哈也一样，就是说它速度往这边的话，它阻力呢跟速度方向相反，也就 f 呢这个 v 啊哈，它是等于多少呢？负的 v 啊 v 啊。好，那这 f 呢这力源啊，这 f 等于 m， 力源的话呢就是有这两个力，就是 f 多少呢 k。它跟什么呢 ？Fb 啊。好，那 Fk 的话，我们用正负号代表方向，这是等于负 k 哈 x， 啊减掉多少呢？减掉这个 vv 啊，哦 vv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建立那个微分方程。这个 a 的话哈，是等于那个位置哈对时间两次微分，而速度的话呢是什么呢？是位置对时间哈一次微分，那我通过把它移过去，移过去以后就变成什么？变成这个 m dx 哈 dt 平方了，它加多少呢？加这个 v dx dt 的，这是 dt， 它加上多少呢 ？kx 等于。那这是一个什么呢？是一个那个，奇数的微分方程，哦，这个常系数的那个微分方程。那我们呢来解它，哦，那我就可以令什么呢？哈，令哈，这 x 的话呢是等于呢负的伽马 t。那带进去以后的话，哈，这个我用两次的话，有一个两个伽马下来，也就是说 m 乘以伽马平方哈。然后这个是一的多少呢？伽马 t 啊，然后呢再加多少呢？再加 v 啊，微次的话有个伽马出来，伽马呢一的多少呢？伽马 t 啊。好，啊再加多少哈？再加 k 哈，啊乘以多少呢？一的伽马 t 等于零。好，那这个这个什么呢？这个一的伽马 t 哈，这可以约掉，所以就得到一个一元二次方程式 m r 平方哈，加上多少呢？加上这个 v r， 啊加上 k 哈，这个是等于多少呢？等于零的。那伽马的话，我就可以知道的话，伽马的话是等于2 a 2 m 啊。2m 是负 b， 负 b 哈，加减多少呢？这根号
V 频道减四 AC 啊 ，V 频道哈减掉了四 NK 啊。哦，那这个上面的我叫伽马一，下面叫伽马二，那我就晓得说哈，那个X 哈等于那个一的呢伽马 ET， 也就是说负 V 加上多少呢？根号 V 平方呢减四 NK 啊 T 哈，是它的一个解。那么晓得呢，这个是其次的。那个温方程嘛，所以你可以把它乘一个常数，乘一个常数我叫做 C， 哦，乘一个常数 C 带进去的话也是它的解。然后另外的话哈，另外的下面那个也是解，下面那个解的话呢，就是一的多少呢？负 b 加根号哈 ，b 平方减四 k t， 这也是它的解。好，那这个然后还要除一个2m 哈，除一个 2m， 好，除一个那个 2m 哈，除一个 2m， 除一个 2m 啊，好啊，再乘一个常数 c2 呢，也是它的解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的一般解。那所以我就晓得说哈，晓得说这个 x 哈 ，x 的话呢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这个是一般解的话，好，我把2m 的负 b 把它抽出来，一的多少呢？负的 2m 呢分之 b 哈 ，t， 啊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 c1 哈 ，c1 这个多少呢？这是一的多少呢？这个是，2m 分之多少呢？分之一，啊根号多少呢？v 平方减掉 4nk 哈，然后再加多少 c2 了哈，然后一的多少呢？ 2m 分之一，根号 v 平方减 4nk， 啊还有个 t 啊 ，t， 这个是它的解啊。好啊，什么叫做 under 这个 damping 呢 ？under damping 的意思就是说哈，这个小于零啊。也就 v 平方哈，减掉 4mk 哈，这个小零，那这个小零的话，这个就变成虚数了嘛。这变成虚数的话，这个就变成多少呢？等于多少呢？一的哈，二 m 分之负 bt。然后呢，这个东西哈，我把 m 呢，我把这个东西拿进去了，拿进去以后的话，就是 c 一哈。把它拿进去以后的话呢，这个等多少呢？然后这个它是小零嘛，如果是小零的话，就有个 i 跑出来。那这个方法把它拿进去以后的话呢，这个等多少？这个是等于那个2m 嘛哈，分之这两个要颠倒过来，颠倒过来以后，这个除进去的话，这个就变成多少呢？变成是 m 分之 k 啊，m 分之 k，v 平方减 4ac 啊 ，m 分之 k 啊，啊再减掉多少呢？减掉这个是 2m 分之 v 平方啊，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是 t， 啊这个东西我可以把它叫做 omega， 这个是 c1 啊。C 一啊一的呢这个东西，好啊再加多少呢？再加这个东西啊，这个呢没有一个正的啊一个负的，这里我写错了，一个正的一个负的，哦两个根嘛，一个正的一个负的，那这个的话是一的多少呢？负 i omega t， 好我 omega 的话哈，omega prime 哈，这个叫 omega prime， 哦这个是等于 omega prime 啊。Omega prime 呢是等于多少呢？根号哈 ，m 分之 k， 啊减掉呢 2m 分之 b 平方啊，哦这个 omega， 好，那这个呢它有两个待定常数嘛，两个待定常数的话哈，我可以给两个这个初始条件，就一开始的初始位置哈 x 0
还有另外一开始的那个初始速度 V0 啊，然后把它带进去的话，我可以把这个 C1 跟 C2 呢给决定出来。我这里有个 C2 加上呢 C2， 好，然后这个东西哈，一的 I omega t 哈，这个实际上是等于多少？实际上是等于在另外一个常数 A1， 然后这是 cosine 呢Omega prime 哈，这 Omega prime t 哈，再加呢 A2 哈 ，sin 呢 Omega prime t 啊，然后再乘以 C1， 没有，这里没有，这里没有 Omega， 然后再乘以 C1， 哦 ，C1 的话，这个就是 C1 嘛，这 C1， 然后呢，这里这一项的话就 C2 哈，一的负 I。Omega prime t 的话，这就是 C2 cosine omega prime t 加多少呢？加这个，这是 C1 哈 ，C2 呢 sine 哈 omega prime t 啊。好，那我把它加起来的话，就变成了这个我叫做 A1， 这个叫 A2， 也就是这个东西的话呢，可以写成多少哈？写成呢？这是一的多少呢？二 m 分之负 b t， 乘以多少呢？乘以 a 1哈，这个是 cosine omega prime t， 再加 a 2 哈 ，sine 哈 omega prime t 啊，这样子。那这样子以后的话，我就用那个函数的叠合。函数的叠合把它叠起来以后，就变成多少？变成一的负二 m 分之 b 啊 t， 然后就可以写成 a， 啊 cosine 多少呢 ？omega prime t， 啊再加一个多少呢？或是减的哈，这里不然的话，我这里我叫做减好了，反正就是两个待定常数嘛。那这个如果是减的话，那这个就是加 phi。然后其中这个 phi 的话哈，满足这个 tangent phi 哈，好，这个是 cosine phi， 这是 sin phi， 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就是多少？就是 a2 啊哈，除以 a1， 所以呢，它一般解哈，就是安德颠平的一般解，安德颠平的一般解的话呢，就是多少哈？这个安德颠平的一般解哈。就是等于多少呢？这个 x 哈，就是等于多少呢？就是等于这个 a 啦哈，啊 e 的多少呢？负二 m 分之 b， 啊 b t 哈，啊 cosine 多少呢 ？omega prime t 啊，那再加多少呢？再加那个 phi， 然后其中呢，这个 omega 哈，它要大于，哦这 omega 哈。要得到这个解的话，这个 omega prime 要大于 omega prime 呢，就等于多少？就里面这个东西啊，里面这个东西要大于，就 k 除以 m 哈，减掉多少呢？减掉这个二 m 分之 b 的平方。也就是说哈，这个 k 的话呢，要比那个 b 的话要更大，就某种程度的大，也就要满足呢 k 除以 m 哈。它是大于多少呢？大于二 m， 我就4m 的哈，4m 平方分之 b 平方。那也就是说哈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东西的话哈，就是4mk 啦。当4mk 呢大于 b 平方的时候，它就是安德颠平，我就欠阻尼。那安德颠平的话，这个就开它就可以震荡。在这里震荡，不过它震荡越来越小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这个它是一个指数下降，所以你把它画出来的时候的话，大概就是这种呢。这个的话就是什么？就是一的哈，二 m 分之负 b t 啊。然后里面的话哈，里面它有那个震荡，里面的震荡这样子。好，那所以的话呢，这一点答案就是说哈，结论就是说这个答案的话呢，他说第一个哈，第一小题啊，结论是这样子啊，他说呢，
他要你这个，写出哈、哦，这个 under damping 的它的条件 ，under damping 的条件哈、哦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4 mK， 哦，4 mK 啊、哦，啊大于立平方，哦，这个时候就是 under damping， 啊，如果颠倒过来的话呢，就是 over damping， over damping 就是说哈、哦，这个阻力太大了，它没有办法震荡，它你从这个位置的话哈、哦，它就慢慢呢。回到原点就不会震荡，那这里里面就没有震荡，那个这个 over damping， 啊，如果相等的话，好像就是 critical damping， 哦，就是临界呢阻尼，啊一个呢是过阻尼，那这个是欠阻尼，这欠阻尼的条件就是这个啊，第一小题，好，再我们看呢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的话哈，他说哈，嗯。好，他要你算这个 omega prime， 也就是说哈，他的解出来是这个东西嘛？解出来这个东西的话，他要你求这个什么呢？这个它震荡的时候，震荡时候的它的什么呢 ？angular frequency， 就是说那个角频率啦。好，那角频率的话呢，就什么呢？就是这个，角频率就这个。所以第二小题的话哈，第二小题哈，这个角频率啊。Omega prime 呢，就是等于多少？就是等于根号这个 k 除以 m， 然后减掉多少？减掉 m 二 m 哈，或者 b 的平方。这个就是那个 under damping 的它的那个角频率。哦，这是第一小题，那、啊、这是第二小题。哦，这第二小题的答案就是这样子。